众所周知，在乾隆之后的嘉庆、道光皇帝都是相当窝囊的，没有什么能力，而且也使得大清江山江河日下，一年不如一年。道光帝当政的时候也曾经想振作，他甚至很节俭很勤奋，据说他每周只吃一次肉，但这样的节俭仍没能改变大清王朝薄暮西山的衰运。道光帝还是在鸦片战争前后的内忧外患的焦虑中病逝了，他到死都没能使得大清朝有所振作。1850年，道光皇帝带着无尽的遗憾离开了人世，时年道光帝69岁。按照传统的说法，人过70古来稀，道光帝没有活过70岁。进入了这一年的1月23日，他的继母孝和皇太后去世，国事艰难。本就年老多病的道光帝，加上身心上受到打击，身体一下子垮了下来。他病了，病得很重。人只有重病的时候才会去想那些许许多多的事情，想那过往的人生，想自己的身后事。他最为担忧的是江山社稷。那么窝囊的道光皇帝为什么在他百年之后将大清江山交到了更为窝囊的咸丰皇帝手里呢？这是有历史原因的。1850年1月24日早上，天还不亮，赶到去日不多的道光帝就把宗人府、御前、军机、内务府主要部门大臣招来了，他还让太监喊来了皇四子胤主的老师杜寿田。此刻道光帝虽然病痛，但他仍然坚持正襟危坐，保持天子的尊严。他吃力地宣布皇四子奕主立为皇太子。他宣布这个决定后，奕主也被召来，各大臣在新老两位君主的面前打开了一个精致的匣子，展阅1846年道光帝的立储谕旨。此外，道光帝还颁下一份珠谕，皇四子奕主擢立为皇太子，尔王大臣等何代朕言，其同心赞抚，总以国计民生为重，无恤其他。道光帝共有9个儿子，他之所以会选中四子奕主，这里需要说一说他的这些皇子们的情况。道光帝的长子叫奕伟，按说在皇族家庭里，长房长子地位比较优越的，道光帝为什么不选他为接班人呢？说起来，他这个儿子也是一个不成器的货色，也许是大哥的缘故，第一个儿子嘛，娇生惯养是难免的，可是竟惯出了这个儿子举止轻浮、吸食鸦片的毛病。想不到奕伟如此的不成器，很是节俭的道光帝十分厌恶。更可悲的是，由于荒淫无度，他年纪轻轻就死了。那么二子三子呢？可悲的是，他们都没有活过2-3岁便夭折了。四子就是奕主，五子是奕从，对于五儿子道光帝也是不太喜欢，六子便是奕欣。在诸多皇子中，道光帝最喜欢的就是四子和六子，特别是六子奕欣，生于道光12年，道光帝最为钟爱，是诸子中唯一由道光帝亲自封王的一位，即恭亲王。因为道光的喜爱，在皇位的选择上，道光帝曾经一度倾向于奕欣，可以说他是咸丰帝奕主最强力的竞争者。但是奕欣在性格上比较率真，而奕主却是一个八面玲珑的人，道光帝权衡利弊，还是选择了奕主为皇位的继承者。但是道光帝出于对这个六子奕欣的厚爱，将他封为恭亲王，将这个遗嘱一同放到册立皇位继承人的那个密夹里，一夹二玉，这是自雍正皇帝秘密立储制度以来仅有的一例。喜爱归喜爱，但皇位还是传到了奕主头上。1850年2月26号，也就是道光帝去世的第二天，奕主即皇帝位，是为咸丰，以1851年为咸丰元年。咸丰帝即位后，和他的父亲一样，也渴望有所振作，有所作为。还别说，咸丰帝当政后，他工作倒真的很积极，每天都有很多谕旨下达，不少代表着民意陈情的奏折，咸丰帝都要亲自批阅，不劳军机大臣动手。他也曾经一次次的暗暗发誓，一定要使大清再现抗秦时的荣光。竟然咸丰帝积极努力，渴望有所作为，但他从父亲手里接过来的大清严重的内忧外患，仅仅凭借一腔热情是远远难以实现振作的。再说咸丰帝毕竟接受的是传统教育，骨子里是深厚的儒家思想，面对西方世界的日新月异，面对列强的不断侵略要挟，他并没有什么好的对策。这样他在内忧外患、被动挨打中竟当了11年皇帝，便悲愤地离开了人世。要说他的人生比起他的父亲道光皇帝来说，那真是更加的不幸，更加的悲剧。
咸丰登上皇位后，其他几个兄弟都被封为郡王，而奕欣被封为恭亲王，可见奕欣比其他皇兄皇弟高了一个等级。的确，到了此时都不能怀疑这对亲密无间兄弟的感情。但是兄弟俩的身份确实有着天壤之别，因为一个是皇帝，一个是臣子，这是不可逾越的一道鸿沟。咸丰登基后，将乾隆重臣和珅的房子赐给了奕欣，也就是至今还保存完好的恭王府。其实当时的恭亲王相当于当今的副总统角色，曾多次代表咸丰举行各种祭礼。不多久，21岁的恭亲王进入清朝的最高政治中心，成为军机大臣，官阶正一品，一切都如先帝道光的安排，恭亲王奕欣得到了该得到的一切。此时咸丰皇帝和恭亲王之间的关系已经达到了顶峰，接下来他逃不出辩证法的桎梏，关系不可避免的降温。人的感情总是有既定的惯性，在恭亲王奕欣的心目中，这是自己该得的。虽然平时能够摆正位置，但思想永远是行动的先导，想掩饰都难。于是分歧在咸丰和恭亲王之间开始发芽，因为已经是康慈皇贵太妃的敬贵妃身体日渐孱弱，但是敬贵妃却始终有一个心愿，作为咸丰的养母，她希望得到皇太后的尊号。当然敬贵妃自然不会直接问咸丰讨要这个称号，她通过自己的亲生儿子恭亲王表达自己的要求。作为恭亲王，理所当然向咸丰提出了这个要求，在恭亲王的心目中，这完全不过分，应该是合理的要求。此刻无论是敬贵妃还是恭亲王，他们考虑的是亲情，但是在皇帝咸丰的心目中，亲情能摆到第一位吗？显然不是。在咸丰的心目中，不是能不能给敬贵妃皇太后尊号的问题，他有更深邃的想法，自己的感情不能被绑架受制于人，不论是敬贵妃还是恭亲王，无论是谁都不行。随着敬贵妃的病重，恭亲王不断向咸丰提出此事，但是咸丰一直拖而不答。最后恭亲王为了满足母亲的心愿，在咸丰的不置可否中，恭亲王竟然让军机处传旨，称咸丰皇帝已经同意封敬贵妃为皇太后。当礼部将册封礼册送到咸丰面前时，面对木已成舟的既定现实，咸丰只能选择认可。此时咸丰内心对恭亲王产生了严重不满，恭亲王奕欣在感情和权力的选择上完全倒在母子亲情一边，将咸丰皇帝晾在了一边。奕欣没有顾及咸丰皇帝的心理感受，假如奕欣更理智更冷静处理此事，让咸丰由被动变为主动，从主观上完全认可册封皇太后的要求，对于兄弟亲情，对于国家社稷，将是未来的重大利好。应该说恭亲王处理此事是感性而不是理性的。咸丰5年7月初9，已被册封为皇太后的敬贵妃病逝，年仅44岁。但是皇太后的葬礼所享受的规格却比较低，咸丰只着丧服27天，而不是像他的父亲道光为母亲着丧服100天。而且这位太后的灵牌位没有供在太庙，而是供在奉先殿，也就是小太庙，这明显是咸丰皇帝表示的某种不满。恭亲王奕欣感觉出来了吗？史书上对此没有记载，估计以恭亲王的道德观和为人，即使有感觉也不会将不满示人。而且恭亲王从军机处又回到了尚书房去读书了，而且一读就是6-7年，一直到咸丰10年8月，因躲避英法联军，咸丰出走热河，由于自己抛弃了京城和社稷，无法向臣民交代，卓有才识的恭亲王才被咸丰任命为留守北京与英法议和的全权大臣，这完全是对恭亲王才能的一种肯定。当然恭亲王不负众望，沉着应对，得以在10天内议和成功，与英法两国相继签订北京条约，英法联军也于11月间退出北京。此时的咸丰皇帝与恭亲王形成鲜明对比，一个仓皇出逃置国家社稷于不顾，一个临危受命力挽狂澜于既倒。难怪议和成功后，英法两国想立恭亲王为清朝皇帝，作为恭亲王本人却并没有非分之想。联军撤出北京后，恭亲王多次奏请咸丰回京，但是咸丰始终顾虑，迟迟不肯回京。直到咸丰11年，咸丰病倒承德，更不能走了。恭亲王几次奏请到热河看望咸丰，因为随着咸丰病重，权力再分配不可避免，他希望与咸丰做一次推心置腹的谈话，解开两人之间的心结，以免未来被排斥在最高权力中心之外。
但是咸丰却拒绝了他的请求。咸丰在去世前对未来的权力格局进行预先设计，将垂帘听政制度化，以保证四岁的同治登基为皇帝。对待恭亲王，咸丰给了他一个最耀眼的封号，那就是议政王。但是议政绝非摄政，只有参与权，没有决策权，这就导致最终决策权掌握在垂帘听政的两位皇太后手中。假如才识过人的恭亲王摄政，就不会有垂帘听政，更不会有慈禧专权，不会有帝后之争。